我们有一套完整的英雄管线。最开始创作你的时候呢，我先定下了你的核心玩法是群体的叠层引爆机制，并且为这种机制呢赋予了一种独特的表现——弧线加抽取的普攻。然后呢，和原画 IP 经过了三到四个月的沟通，来确定你的故事方向和形象。 期间呢，我们通过了无数个会，看了大量的资料，抛出了很多天马行空的思考，最终挑选出了最适合你的点。在我们进行到一半的时候呢，模型、动作、特效这些小伙伴们就参与进来了。我们会再花半年的时间呢，把你从零变成一，并且进行了一到无穷的优化，直到呢你能和玩家们见面。这我有话说，你最大的特点是不被定义。我创作你的时候，希望你是不走寻常路的酷女孩。 虽然是猎杀人，但也热爱稀奇古怪的科学发明，是道上的大姐头，但从不恃强凌弱，坚守内心道义。外表强硬，但内心也无比柔软。说到这里呢，大家先上，我来卖个关子。我觉得你的不被定义呢，就是不走寻常路，反差感强烈。性格中呢，带着柔软与善良，也有着放荡不羁与反叛。 所以我整体选择采用红色来表达你热辣的性格，还有朋克的发型。服装设计上呢，我选择用布料拼接丝质和金属，有种软与硬的碰撞。你的不被定义体现在不因外界的标签而受到约束，所以在设计的时候结合你的作为猎杀人的强力以及骨子里的自由洒脱。为了体现这点，比起很多英雄的全力以赴的样子，我特意在你的所有技能动作表现上设计了一些游刃有余的指挥动作。 尤其是当你开始大招的时候，双手抱胸，有一种胜券在握的自信感。你的不被定义体现在作为猎杀人，却向往科学，喜欢创造一些稀奇古怪的玩意儿。所以我在打造武器的时候，融合了科技感与手工感，DIY 学成的废弃零件，把星速装置作为能源，枪和子弹更是参考了沙漠中的沙虫和沙棘里独特的仿生科技功能，使其更加强大。 我们给你设计了非同一般的弧线弹道和区别于其他射手的叠层引爆玩法。群体叠层引爆机制啊，是基于斯金纳箱的底层游戏心理学进行设计的。适当叠层的学习和引爆带来的奖励，构成了一套闭环的游戏玩法。而在子弹的表现上呢，我们是使用了贝塞尔曲线进行设计，这就让弧线的表现呀、啊、更加的优美。 所谓叠层引爆玩法呀，是指在别人的身上叠加标记，当标记达到一定最大的层数之后呢，会引爆，造成额外的伤害。这其实呀，在游戏中还是比较常见的。而斯金纳箱呢，则是指大家通过一次又一次的累积压力，在达成挑战的时候呢，释放可以获得快感。一般的叠层引爆机制呢，只能对一个单位生效，但是我们让你的机制呢，可以同时对多个单位触发，从而放大引爆带来的快感。贝塞尔曲线呀，是一种游戏中非常常见的设计。 我们可以设置它偏离现在直线的偏移值，设计的偏移值的方向或者偏移的角度呢越夸张，那么贝塞尔曲线呢就越夸张。所以，我们为你的弹道和弧线的方向设置了无数个偏移值，这就让你在每次释放大招的时候呢，都能释放出无数的效果。那么，漫天废物的表现呢，足够的刺激、呃。我最关注的点有两个，记忆锚点与性能。 以往我们在制作叠层技能时，通常会使用二 D 化的图片来表示层数。这次我通过使用模型来进行一个三 D 化的叠层效果。为此，我设计了一个机械装置，让它始终游离在敌方身边，就像一颗定时炸弹一样。另外一个是你的大招，时间很长，期间子弹不停地释放与抽取，最高峰时可以达到十到十五个标记。这样一来，特效的量就会特别大，不处理好就会过载。 导致玩家体验上有卡顿和掉帧的现象，所以我们花了很长的时间一点点调试，从而在保证性能的基础上，你能够达到大招气氛烘托的程度。我最关注武器表现与人物性格的融合。为你的武器很特殊，并不是手持或者身上的某个部位，而是通过背包后面的能量去提供人物来指挥攻击。如果动作太大，会抢了武器的风头，大家无法关注到武器的变形。相反，动作如果太小的话，又显得拟人不够舒展。 我们关注的点呢还有很多，其中最重要的呀，还是希望通过你传递给大家，要勇于跳出标签，敢于自我表达，不要被他人的标签约束自我的可能性。